大家好，我是蒙面鸟哥，今天带大家一起来找一下黄藤鸟。很多朋友发私信说好久没看到它们了。其实我前2天还在这边喂过它们，就这一块，我们来这里找一下。最近门前的油菜地很多油菜都收割了，所以它又往这种草丛中跑。我们看一下它有没有在这附近，经常在这里看到它们。好像没有什么动静，老远都听到这里有黄藤鸟的叫声。看，总算是找到它们了。我找了好几圈，往我手上飞了。这一只在这儿，这一看就是咱们养的，看到我就往我身上飞，在这外面，在这儿上来了。咱们赶紧拿出它们最喜欢吃的食物。对，我随身携带的有那个面包虫，又飞上来了。这，来，看，这，另外一只还在外面叫，还没上来，我只看到了上来的一只。来，过来，这样，来，打开让它吃一点。来，来了。哦，掉了一条飞草丛去了。我听到声音了，在这儿。这只在这儿，对，它躲在这个树叶下面在找东西吃。我们给它也拿一条，这是想往我身上飞，跳我手机上来了。来，看，哈哈，我手一伸，它飞到我手上来了。我这只手现在没拿虫子，它在找。小瓶子我揣兜里去了，该拿外面来。别跑啊！这只胆子特别大，你看，不给它它还不走。另外一只在这儿，看，你得下去啊！你不下去，我怎么掏瓶子？来，呵呵，不给它它真不走啊！你看，在我手上找。今天胆子特别大啊！咬我的手。来，别这么赖皮好不好？走。我得拿瓶子啊！赖上我了，这。哦，下去了，钻草丛去了。别跑开，吃的马上就来了。来，这盖子给它吓了一跳，我捏2条捏在手上，让它站到我的手上吃。来，来，这一只是吃过的，给它吧。我们去喂一下另外一只，另外一只也飞下来了。来，给你吃。对，啄到草上面去了。哦，掉去了。特别喜欢吃我给他们带的面包虫。哦，摆哪儿去了？摆丢了，在这儿。来，
来，还给你了。按地上吃，吞下去了。再给你们拿，还有小瓶子放在边上来，自己来了。瓶子上面有一只蚂蚁，它还怕蚂蚁。好，给你拿吧，别怕。来来来，别跑，这，来，这样。那只等不及来了，我们喂一下另外一只，另外一只在这儿。来，来，来，站我手上。这一次咱们想办法让它站手上，对，就这样。再来，来，就是这样。哎呦，手上捏不住了，捏多了就捏不住，直接站在我手上撕着吃，完了我手上捏的都跑了，都掉地上去了。好了，给你了。哎呦，给他了，他直接叼着跑，我都跟不上。你看，这一只胆子比较小，跑在外面去了，在这个树枝上，在这儿。好了，让它吃吧。我们去看一下另外一只。另外一只很赖皮啊，吃完了就赖着我不走。来，上来，上来，啊，上来，上来，看，要像这只这样嘛，哈哈，直接丢了之后，它就直接在我手上下去了。这一只胆子大一点，每次还能在我手上多站一会儿。可以非常近距离的观察它。那只就不行，它又来了，我听到它的飞声了，我们看一下。躲这儿的，吃完了之后，它就围着我飞。这样，小样儿。等着我给它拿。对。咱们去把瓶子拿过来，再拿2条给它吃。它跟过来了，在这儿。我又来喽，来，小家伙，来吧，不要害怕，来，跟我玩，上来。什么意思啊？这是吃饱了？来吧，别跑啊！它在这儿，来上来，上来。对，哦，我手一动它就跑了。我想拿上来，因为我现在是爬在这个草丛边上的。来，来，来。
快点！来吧！来，吃了几条之后没那么主动了。啊，上来了。我们慢慢的移动，我得站起来。啊，不能动，一动它就跑了。差不多估计也要吃饱了，不然的话动一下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。看一下，我现在是跪在这个草丛里面的，我还害怕有蛇嘞，万一有蛇就完蛋了。来配合一下嘛。你看它不上来，这个距离只要稍微够得到，它都不上来。还有一点，我重新给它拿了一条。哎，在下面，来，上来，对，来了，吃的还剩皮了，它就不来了。来，站这儿，给你拿了一些大肥虫，喜欢吃大的。慢慢的移动，站起来。现在可以看得很清楚了，因为我趴在这儿拍的不是很清楚，也不是很好拍。这一次在我手上站的时间挺长的。好了，没有了。哦，说话声音大了一点。跑了。这只在这儿，看，另外一只飞下面去了。它们喜欢在这种灌木丛里面玩。今天跟黄藤鸟玩的时间特别长啊！喜欢它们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下次有机会继续带大家跟它们一起玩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再见了，小家伙们。回去了，不打扰他们了。